大家好，在今天东北季风的影响达到最强的程度，所以呢，在今天清晨的最低温在宜兰只有 17.5 度。那中午的温度形态来说，仍然是北部凉，南部暖，但南部连30度都没到哦。我们来看看目前的户外天气，外岛地区的马祖中午只有19度，基门24，澎湖25。整个冷空气下来之后，使得台湾上空的温降幅度在从昨天晚上就变得非常的明显。中部以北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北部地区的温度21。中部有阳光在27，南部地区在28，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南部地区中午高温都没有到达29或30度喽，整个温度都下降喽。到东半部地区的花莲现在是在24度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卫星云图了。云图上先注意到今年的第22号台风，昨天的时候它开始逐渐的偏西的方向移动，目前到达吕宋岛的东北方的近海，未来会持续朝西的方向走，所以在明天它在吕宋岛北方近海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台北这边呢会有吹比较明显的正东风进来，相对的，明天阵风会略大一点，连海边的阵风都会比较大。那今天的风大最主要是北方的冷空气带下来的东北风，所以沿海阵风都还是有在8级到9级的强阵风哦。接着来看到地面天气图了，地面图上我们要看的是北方的高压，可以注意到高压已经逐渐东移，要进入到达黄海到东海的位置，风场在今天晚上随着高压出海之后要变为偏东风，明天台风系统逐渐的往南海的方向移动。那我们来看看台风的路径了，未来的路径会持续稳定的朝偏西走，到海南岛这边以后再偏南，因为偏南的原因是北方另外的冷高压系统下来，所以下周二另外一股冷空气到来。接着来看温度了，先注意到晚上天气冷飕飕，白天的温度略上升，北部的朋友会发现到明天中午的温度上升些，六日好天气啊，记得去走走哦。但到了中部地区呢，日夜温差非常的明显，早晚温度只有20度上下哦，南部地区夜晚温度也只有在22度，但明天中午可以到30，比今天要高了2度左右。东半部地区仍然吹东风，会有局部的地形短暂雨出现，而到了外岛地区夜晚温度仍然是偏凉的。要提醒大家，这早晚的天气是明显偏凉的状况，长辈朋友、心血管疾病朋友穿着要注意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讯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